刚才在身体上，我们给的工具就是感知。那然后呢，在情绪上，在心的部分，我们给大家的就是重置。重置哦哈。那接下来我们来跟各位分享一个叫做一念禅。其实我们刚才讲健康，好，然后健康的反面就是疾病嘛。那然后呢，我们讲说我们现在不玩生病的游戏，但是你如何做到不玩生病？那然后为什么会生病？为什么会生病？好，那我后来发现啊，我们真正会生病的原因是情绪，但是呢，在那个之前，我有一个主张叫做我应该要健康，这个是必然是确定的，而不是可能性。你们觉得我可能完全健康吗？我们来分享一个观念啊，分享一个观念，你们听过吗？不管你是不是结婚啊，有一个东西叫做受精卵，听过了啊。我们都是这样子来的。如果没有听过，我们复习一下，健康为什么是确定的，而不是可能性的？来，第一个，我们从单一的受精卵，然后呢，这个叫做2分裂，然后呢，这个叫做4分裂，然后呢，8分裂，然后16分裂，这个你们听过没有？听过，但是可能不知道。然后呢，它就成为一个卵胚，着床在子宫里面。然后呢，在往后的时间里面，它第一个出现的是血管，然后呢，心跳，再来呢，它有了一些那个我们讲人体的结构，比如说骨骼的部分，比如说什么？比如说我们的肌肉部分，我们还有什么东西？还有很多，对不对？还有很多，对不对？好。我们用念的啦，哈，我们用念的。今天给的讲义上面有，还有淋巴啊，对不对？还有什么？还有我们的生殖啊，还有我们的呼吸啊，还有什么？还有啪啦啪啦一大堆。在第2项那边有没有？关于细胞分裂的部分，有一大串的东西。然后呢，我们生了下来。我们生了下来。各位，如果说我们在生下的那一个刹那，带着基因上的缺陷，就不会是我们现在这个样子，而它的可能性很低，微乎其微，可能在99%以下，那个部分我们没有办法去讨论，我们只能够讨论到说，我出生的时候就健康，但是呢，为什么我们在3岁、5岁、10岁、20岁、30岁、50岁的时候，病进来，大大小小，为什么？你们觉得是什么改变了它？生活习惯。一个是生活习惯，对不对？生活习惯包含了作息，还有呢，还有吃的部分，饮食嘛，还有呢，学习、运动包含在作息里面。其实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讲的情绪的部分。那然后呢，作息不好，吃不对的东西，那然后情绪很糟糕，病就来。那可能还加上外力。那你们认为外力，它不是我们召唤的吗？它还是我们生命选项之一啊。你要去思考这个问题哦。我今天忽然间起床的时候滑了一跤，然后这个腿可能受伤，那个是意外吗？那可能不是意外，那可能是你灵魂的召唤，一个印记正在被植入，就这么的简单。那所以呢，我们讲，如果说我们今天的作息是正确的，饮食恰当的，而情绪有受到管控，不是管控，而是能够受到恰当的理清，这个时候我们是不应该生病。所以相同的作息、相同的饮食，然后为什么会疾病不同？其实很大的一块是内在的情绪的部分，它没有被释放掉。然后呢，我们上面所提到的情绪，它分分秒秒跟你在一起，不断的在作用着。但是请问你觉察吗？你知道你现在的情绪是好的还是不好的？所以呢，我们等下的分享就会带着大家去看到，原来我是有情绪的，情绪是中性的哦，情绪也是中性的，它绝对没有好跟不好。我们并不在讲说这个情绪是好的还是不好的，但是呢，情绪会影响我们生理上的能量的，这是确定的，好，确定的。好，所以呢，我们谈到这个地方啊，我们会
有一个主张叫做我的身体应该是健康的，因为我在细胞分裂的时候到生下来为止，我就是健康的。然后呢，我只是在生活的所谓的作息、所谓的饮食以及情绪上有了一些我们讲可能不是能够很顺畅的一个行为，以至于我的身体呈现了某些状态。而这个状态啊，我们只要去理清它即可，即可。好，那请问各位，关于作息的部分，你们觉得应该怎么做比较好？我们来共同分享一下。比如，早睡早起。早睡是几点？早睡11点啊。11点哈，因为11点它是在养一个脏器，叫做什么？肝。养肝哈，其实应该是胆哈，但是11点到1点啊，然后1点到3点，这个就是肝啊，这个是胆。好，重不重要？非常重要。好，那还有呢？什么是合宜的生活？不对，我们讲作息的部分，早睡，早起要多早？5点。5点、6点、7点，有些人10点，你看都早起哦哈。所以呢，我们通常讲，因为对他10点对他讲就算早了哈，他可能是一个夜晚的工作者嘛哈，所以呢，我们就觉得9点钟以前离开床是恰当的啦。好，那因为早有些人3点就起床了，以前我们的父子辈啊，我们的阿公阿妈可能真的3点就起床，可能甚至到2点就起床。为什么？因为他晚上的6点就睡了。特别是冬天的时候，以前没有灯嘛，对不对？那6点天就黑了，吃一吃好摸黑去睡啊，然后睡了几个小时，就够了，睡了8个小时。所以这个是睡觉的部分。所以你如果其实我们会有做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分享，就是说，我们以太阳为基准，我们春天、我们夏天、我们秋天跟冬天。冬天我们可以早一点睡，然后晚一点起床。为什么？因为太阳也没有那么早。但是呢，到春夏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晚一点上床。但是呢，我们可以很早起来，就是这样子。所以这个就很容易了，有没有？就没有硬性规定的时间，因为规定时间对现在来讲是不行的，因为我工作有各方面的原因哈。所以这个是关于作息的部分哈，就是睡觉的部分。那你们觉得怎么饮食是好的？多蔬果，补蔬果是不是？多蔬果。清淡的，少油少盐，对不对？对，有小抄都不会讲。好，那补蔬果的部分，五行五色哦哈。形状我们讲说以形补形嘛，对不对？形形色色，白色的主肺，青色的主肝，然后呢，我们红色的主心，然后黑色的主肾。对不对？现在的节气是我们讲走背多吃白色的食物，白色的，那然后呢，形状的部分啊，比如说像我们的苦瓜啊，你们知道苦瓜走哪里吗？苦瓜走哪里？不知道对不对？苦瓜走剑椎。剑椎。对，你们知道剑椎吗？剑椎在哪里？使用它一辈子了，但是不知道它在哪里，对不对？这里。尾椎哦。脚骨，脚骨，这个脚骨的部分。苦瓜的气，因为你看剑椎这个地方叫做闭口，然后这边有个土其实很像苦瓜，很像苦瓜。嘿，卡层头，那讲卡层头，就是吃猪尾巴。对，对，猪尾巴的部分一样，以形补形嘛，对不对？它的位置，所以你如果要什么地方很大的食有东西可以吃。一种东西很大，不是，猪尾不会很大。烤鸭加猪尾。对，这是讲讲猪尾，讲很大的时候，像什么山药。山药。因为在中医的理论里面啊，我们医食同源，我们的饮食跟我们的医药是一样的东西，只是它的量多一点少一点，有没有治过？那如果有的时候呢，它就是一个很棒的一个疗愈。所以我们吃的部分包含五行，包含五色。那当然现在少油少盐，对不对？那但是呢，你可以不油不盐吗？其实也不行的。盐入哪里？你们知道吗？我应该给你做嘎嘎是你讲我要讲华侨不对。没有关系，我们可以象形就好了，可以意会。盐入肾，盐入肾，但是我们建议吃天然的海盐我们不吃精制盐
哦，什么是天然的海盐？以前咱爸爸妈妈、阿公阿嬷有无？那是韩国啊，哦，对，抽盐的部分哈，因为它上面有所谓大量的微量元素的部分。好，请你不要吃精致盐。那现在很多的盐有，好像那个玫瑰盐，好，那个是可以考虑的，好，那个还好。但是呢，请你不要吃精致盐，精致盐这是一个不恰当的选择，就是这样子。好，那油你要挑对油，哦，那这个部分呢，因为我比较擅长在情绪上的理清，哦，那这个部分呢，哦，或许有的时候我们在请这个地方有一些专家来帮我们做更详细的成分，甚至于养分的分解，好不好？好，那所以呢，一个是作息的部分，我们建议低碳，好，那吃的部分清淡，好的也不过量，好，那不好的那当然就不碰它，好，那这样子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进入到我们想要讲的那个，好，想要讲的那个部分，好，因为你谈健康啊，这个部分是一定要谈进来的。好，那但是呢，很多人这样做，但是他一样也会生病。你觉得为什么？很好，就是这一块嘛，对不对？我跟你们讲哈，你随时上网去搜寻一下这个食物有什么样子的养分 ，Google 得到哈，但是这个 Google 不到。